负责监控东部海域的华人海军加入咱雷达站，防别讲赢久的阿兵哥饮酒，搁甲管仔乌白蛋管理真垃圾。网络有风声讲有人要卖咱国的政治机关监听的资料，警视局强调讲资料无外流，内政部长林佑聪讲这应该是认知作战。美国又搁有大厦长中岛的时发生枪杀，有三个人死亡，一个人重伤，枪手、枪手嘛已经死亡了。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十二月七日公司中岛新闻，我是陈淑君。先开始来看台中市的雾峰分局侦办一件网络卖毒的案件，发现讲有内神通外鬼。今年六月，侦查队的小队长刘正雄被收押。检警嘛发现讲，这个小队长前后七档提六届的侦办的相关的资料，和这个毒贩，毒贩目前哦是逃亡海外。台中地方法院是判这个小队长两档三个月有期徒，法官嘛要求讲未当缓刑。警方将涉嫌卖毒的嫌犯逮捕，不过张姓主嫌早就已经走去中国，到今嘛还无抓到，因为办案的过程无顺利。进一步查出是有案件涉密毒贩，一个当时担任雾峰分局侦查队的老邢小队长，涉嫌利用职务之便，甚至指向张姓毒贩。但留下警方的行动，甚至有乌色的状况。台中地院经过审理，一审将这个老邢案件判处两年三个月徒刑，而且不得缓刑。对国家公权力及法秩序伤害甚巨，合计共判处有期徒刑两年三月。其中七月得一颗罚金，六月得一幅车劳动，其余一年二月需入监执行，均不予宣告缓刑。台中雾峰分局去年七月扩大侦办网络贩卖大麻毒品案件，向上对象以及跟进收证的时阵，发现行动无顺利，而且相关因素拢会知影警方的行动，推测内部是有人偷工。警方收证发现，一个小队长唔呐拢会甲毒贩见面，还佫暗中出境。七年以来，虾米达处？今年六月搜索雾峰分局，而且逮捕这个老陈案件。警方表示，老陈案件嘛将依照规定来停职。刘源经台中地院一审判决，宣告多数有期徒刑，其中包含不得一颗罚金，一服劳动及缓刑。本分局依法报请办理停职事宜。警方表示，这个老陈小队长将近已经二十多年。案发了，调去台安分局，下回主管职务，这几天拢请假，后续嘛将依照警察人员人数条例，予伊停职的处分，伫了尊重司法的判决，未来对着第一线案件，卖加强警戒要求，避免类似事件。记者台中综合报道。虽然饮酒赛车已经愈发愈重了，也唔过哦，嘛是有人发唔惊。所以高雄市监理站伫七日伫殡仪馆举办道安讲习，二十五个饮酒赛车的旅伴伫灵堂酒抓，嘛带人去看死者，望讲伊未来哦，唔通搁再犯。酒后赛车骑车的在犯民众来到殡仪馆，徛伫咧酒驾受害者排位头前宣誓。酒后不开车。昨日搁到停尸间练仪式，了解着遗体冷冻甲火化的状况。两点钟的定向教育是高雄市区监理所针对着酒后赛车搁在环专班所举行的导案演习课程，让这些他们酒驾再犯班的学员，他们有一个很震撼的一个，就是说原来酒驾后续真正发生的车祸以后，他会受到多严重的一个伤害。主办单位表示，参与者拢是酒后赛车的累犯，虽然唔是正式重大爱公布名字，也是希望因会当警惕，决定要布置着灵堂，把酒后赛车受害的亡者名单写伫馆顶，让因会当追思，而且了解着后事全程办理的过程，希望伊唔通因为家己的疏忽造成其他家庭的悲剧。一个大体到了我们殡仪馆以后，他先要入殓，然后在冰柜室，然后最后到我们的火化的这个过程，我们昨天也都让那些学员实际的去参与。参与者拢讲非常的震撼嘛，答应无要搁做酒后赛车。主办单位讲，这是新冠肺炎了后举办的第一场课程，敢会当有效来阻挡着酒后赛车累犯的人数？爱看每年人数统计出来了后，才会当精准来比较。记者王刘婷林昭宽跟报道。来看台南的西门一环哦，是市中心真重要的路线。也唔过哦，交通的设计是无介理想，车过得过路人拢真危险。台南市的交通局是表示讲，因会来改善设置，让过路人哦会当先通过一环啊。60秒的
绿灯行人，这也是不降速的哦。这些机车是不降速的，因为对向这里是绿灯，前面这边是绿灯。今年行驶西门营环，准备行斑马线到对向去。不过，刚一边的直行号志，线嘛是绿灯。但我多摆进入营环外环道的时阵，今年要行过斑马线过马路，实在是真困难。设计蛮有疑虑，因为它会变成车子要右转，我们行人要看车，然后车子又不一定会让，因为他们车子的路线是路口是正确的，它可能会有死角看不到。你觉得这个号志设置的有没有一点问题？常常都有瑕疵。机车的绿灯跟我们行人是同一个方式的，所以当过去的时候，其实真的很危险，因为机车它过来的方向，它可能会看不到行人。徛伫路口往伊看看，大大个是牌顶面写着机动车会当红灯正弯，嘛就是讲这个路口，因为奥多麦技术只会使行外环道里面伊看，因此无需要停等红灯或者是绿灯，再加上转弯的路口。空间上细，奥多麦技术若是骑上近来转弯，行人实在是真危险。为此，台南市交通局嘛表示，将会针对行人号志做行人早开。目前我们会针对路口圆环的所有的行人号志做行人早开的部分，让行人可以优先先行，让车辆可以有一个适行的动作。台南古社区总共有七个圆环，长久以来里面外环道拢会使红灯正弯。但是嘛，有一挂所在改做禁止红灯正弯，尤其是保安规定无统一，造成混乱。加上这次如果出现行人无法度行斑马线的状况，公部门嘛赶紧严以新规，保障行人的安全。记者郑云南报道。最近网络有风声讲哦，有人用真悬的介绍要卖咱国内政治机关监听的资料。内政部长林佑昌是表示讲，人敌作战哦，三分真七分假，特别选举咯，面对任何的消息，民众拢爱特别斟酌。刑事局也指出说这应该都是假的资料，也强调说目前的资料并没有外流。网络流传暗网在卖好亲像政治机关监控政治等相关人物的资料，就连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都有。内政部长林佑昌表示，这个案最高检察署已经在侦办，现在刚好是大选期间，任何消息所有人民应该要谨慎辨认，确保大选可以顺利进行。最高检署已经在侦办当中，那所谓的认知作战呢，就是这个三分真七分假，正值我国进行大选的期间，那任何的一个讯息啊，我们所有的人民都应该要审慎的去做这个思辨哦。我们第一时间一查证一下就知道那是假的，但是我们必须要采取法律行动，因为造假把名字弄上去，我们不知道他的企图是什么，甚至也有人怀疑是对岸，我们不知道，但是我们希望检调单位应该紧速来查缉。这是不是代表我们的治安有漏风呢？林佑昌认为，人敌作战，不对假的消息跟治安不一定同款。刑事局是说，根据简体字、纪元年份来看，应该是偏做的资料，资料无外泄的情形。那因为这里面这个资料嘛，有一些是简体字，也有将纪元的、西元纪元的一些年份，所以这份资料应该是一个变造的一个资料，我们资料并没有外泄的情形。暗公南洋立委是这个在阿伯前一行早前进行都烦恼刑事局话讲了上晚，立也是批评境外势力介入选举。刑事局会不会话说得太早啊？我倒是觉得查完以后再说，既不负责任，也没有真正的说明原委。假讯息呢？然后呢，在特定的时机啊，就在大选前接近的时机里面去做这样的一个散播啊，所谓的认知上的一个作战啊。最高检察署指出，这个消息是境外势力对咱国的认知作战，已经接成台北地检署展开侦办，要来追查幕后主导者，赶紧背回事实到底是啥，呼吁个人唔通让人误导甲利用。记者综合报道。每年一月就要选举了，高雄一个社团的理事长和干部计共五个人哦，亲像受到中国各大办等单位的指示，招团去中国宣传统战的思想，也要求讲要支持特定的候选人。结果地检署把这五个人起诉，其中有三个人被法院审押。高雄地方法院是裁定这个理事长200,000元交保，两个干部是以500,000元交保，限制出境出海8个月。
穿红甲的姓张女子被带上车，伊是高雄三民区某社团总会理事长，主要关怀协助两化民众生活、就业等方面。因过警方怀疑伊涉嫌违反反渗透法，结果再去到办公室搜索，阁查找相关物证。周姓被告等五人自今年起陆续与中国台办人员及渗透来源联系，并接受指示，于大选前号召有影响力之地方人士赴陆，并分别于台东及高雄等地区招揽共约60位民众，于11月月中组团前往湖南省接受落地招待。警方指出，姓张女子旅游时一直宣传和平统一等思想，佮要求成员支持特定政党佮候选人，结果团员伊等30个人姓文，佮所属社团总会等地点，出面看到大批警员上门，拢无啥啥。有迄种迄个唔捌看过，过来有来找伊安尼。检方认定被告五人涉犯反渗透法、总统、副总统选举罢免法、甲公职人员选拔法，向法院申请羁押。这个社团总会姓张理事长、姓郭姓干干部、毛正东、姓汤东主席限制居住，姓林东员15万交保外2年。社团基层平台接受中国招待，也是主张方基础或者认为中国除了想要影响选举，也有目的。李长能够直接影响台湾的选举结果，这个机会是不大。但是话说回来，就是中方为什么还是愿意花这些钱，也是在建立他们的情报网，让中国的各级的政府对台湾的政治情报有更好的掌握。学者认为，中国多数会以大局为重点，含糊的回击，暗示佮规避台湾法令，较歹认定受招待加选举的直接关系，除非有真明确命令式的要求，才有可能证实相关证书放心头。记者综合报道。司法院庭改判的前院长李必德牵涉到性骚扰的案件，司法院是认定这个性骚扰案成立，检察院提案弹劾，以13-0全部委员拢通过，所以现在已经移送庭改法院审理了。2020年总统蔡英文主持新任政务官宣誓典礼，红纱看起来就是更立性骚扰争议的司法院庭改法院前院长李必德，今年7月司法院认定性骚扰案成立，检察院全票通过弹劾，全案移送庭改法院审理。检察院指出，李必德对部下 A 女一个月内有7遍有性意味的言辞和行为，3月30日伫咧办公室，毋若趁机会摸受害者，所以卡车片啊，甚至讲正芳，也把卡电话表示爱意，写批私条。检察院伫咧审问时阵，李必德犹阁一直辩解，完全无后悔意思，所以通过弹劾。另外，同款被全票通过弹劾的，犹阁桃园地检署前候补检察官黄凌桥。检察官一定要有保护社会、保护被害人的意识，这句话我一直深深记在心里。黄凌桥不甲同事做联系反贿选的底片，分享检察官的工作。但是检察院指出，黄凌桥去年公诉过程几度被换告，影响案件进行，连续2年职务评定无达到良好，无原因旷职11天过4点钟，而且不实申报加班时数，诈领加班费，所以检察院通过弹劾。专案以上职务法院审理，也予司法界形象变歹。记者综合报道。离总统大选剩不到40天哦，国民党的候选人侯友宜个赵少康哦，今仔是去拜访前立法院的院长王金平，马上报告王金平要接任全国奥运会总会长。前副总统萧万长是担任国政顾问团的总顾问。民众党的郭文德今仔早起提出农业政策，要予农业异化，要来比较日本的经验哦，来解决耕田破坏农地生态的问题。民进党的赖清德今仔是去台北松山的主会堂，在台湾的面对中国威胁等挑战的时，来祈求国泰民安。四人看清花高火，顶起了团结的气势。进前传讲，前立法院长王金平拒绝担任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的全国奥运会总会长。因果催促侯友宜加赵少康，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拜会王金平，王金平总算点头答应。在我们困难的时候，担任我们这一次国民党总统候选人的全国后援会的总会长，整合了所有大家能够团结的所有的力量。深化南洋的团结，朱立伦也宣布由前副总统萧万长担任国政顾问团的总顾问。侯友宜也重申第一打诈欺，第二扫毒，第三赌博的打砸政策，强化伊政见的论述。因那边总统郭文铁是提出农业政策，
建立农业要保障国家的安全，智慧农业要让农业异化，品牌农业要打造联合品牌，创新农村要鼓励青年农民返乡，农电共享要解决耕田破坏农地生态问题。建立人工智慧专属的这种 database， 它也是要以台湾为范围，像那个农业大资料库，你知道，如果 它有效运作，那为什么会高丽菜忽高忽低的价格，还有那个香蕉会生产过剩？郭文鼎批评执政党的农业政策拢是野鸡鸭鸟，无长期改进的计划，也向选民发挥去哪里保台湾。在上中。民进党的赖清德是到台北的上山慈惠堂参香，伊讲到伊做台南市长时阵发生台南大地震，慈惠堂全力协助。即马台湾面对着中国的威胁等挑战，台山美化伊伫咧慈惠堂呼吁爱购票催票。啊！伫社会形成美德啊，美德啊，拄好赖清德含萧美琴，嘛是台湾的美德啦。哦啊，敬请大家。最后三十几天，我来当继续哦，台湾支持。赖清德并且强调，民进党的无分区名单排第一的是政管基金会执行长林月琴，伊长期关心交通安全，无希望搁再看到人行道出现交通意外失去性命。参与调查的行程是继续伫咧有关选情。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美国内华达大学拉斯维加斯分校昨中昼的时发生枪杀案。有三个人死亡，一个人重伤哦。美国的校园枪杀案正在发生，有学生就讲哦，去学校因拢真袂放心。救护车处处就伫看到的人惊甲小喊哭出来。美国内华达大学拉斯维加斯分校伫当地时间初六，我中昼的时阵发生校园枪击案，目前已经知影至少有三名受害者中弹死亡，也有一个人受重伤。People are scared now because every time you step on a college campus, there's shootings every single year now, and it's just getting scarier and scarier for us students. 警方叫防守线，连直升机拢出动，校园内的学生拢总被撤离到安全的地点。警方表示，一名六十多岁的嫌犯也已经死亡，也不过无说明伊是防弹时还是自杀。There's no further threat. We do have one suspect down. Of course, we have no idea on the motive. I don't want to give you false information and tell you how many victims that we have, but we will be providing that update very, very shortly. 因为受到枪击的校园都在拉斯维加斯大道一档无到三点二公里的所在。有2.5万名的大学生，加800名的胁迫班学生。安全起见，内华达大学的拉斯维加斯主校区加所有的分校区，迄天全拢关起来，校际篮球赛也暂停。美国总统拜登在声明中指出，内华达大学拉斯维加斯分校已经加入上新一间受到枪击暴力恐吓的大学校园。今年全美国都发生600多件的大规模枪击事件，造成40000人死伫枪下，呼吁国会议员通过禁止攻击性武器甲大容量枪击阿爸的禁令。公司新闻，新罗北平。再来看俄乌战争阁继续在进，俄罗斯总统普京昨日去波斯湾阿拉伯国家访问，马特伦石油出口、以色列甲哈马斯的冲突，阁有甲乌克兰战争等议题。苏改35战斗机护航，俄罗斯总统普京随了坐专机访问波湾国家，第一站先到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受到当地隆重的军礼欢迎。普京也跟阿联总统举行会谈，讨论两岸合作的问题。فإن الإمارات هي أكبر شريك تجاري خليجي لروسيا وأكبر مستثمر عربي فيها。普京讲，俄罗斯跟阿联拢是石油输出国组织的成员，愿意扩大两国的合作。这是国际刑事法庭对普京在俄乌战争犯战争罪发出逮捕令以来，普京罕见的出访。但是阿联跟沙特阿拉伯并无批准罗马规约，所以无义务逮捕普京。普京要到沙国跟王都沙尔曼就石油以下冲突一个俄乌战争举行会谈。За последние 7 лет, конечно, отношения приобрели такое качество и такой уровень, достигли такого уровня, которого раньше никогда не было. Но следующая встреча должна быть в Москве. 伊拉 G7 七大工业国家集团的领袖，随后跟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举行视讯峰会。美国总统拜登伫咧会后讲，伊希望国会赶紧通过对乌克兰的援助，因为普京若甲乌克兰提来了，未就准都算。Make no mistake,
Today's vote's going to be long remembered, and history's going to judge harshly those who turn their back on freedom's cause. We can't let Putin win. Say it again. We can't let Putin win. 美国国会要宣布新入波1.75亿美金对乌克兰的援助，英国国会意见无相同，所以拜登希望国会赶紧通过援助乌克兰。那么普京可能会摕到伊一直伫咧五万个上好的礼物。公司新闻，陈伟林、张建光编辑。再来看，台积电的美国厂传出好消息了，台积电嘛已经甲亚利桑那州的工会达成协议，同意推出员工训练计划，保障工作安全。所以工会嘛答应讲，台积电会当来引进有专业经验的外国劳工。有专家就认为讲，台积电的美国厂有机会当提前量产了。台积电甲美国亚利桑那州工会经过几落个月协商，总算达成协议。其中一项条件就是答应台积电看情形引进有专业经验的外国劳工。台积电未来在美国亚利桑那州厂的一个建厂的一个进程上，那么将会有相当大的一个益助，或许也可以期待在2025年之前，那是否能够在这个让这个亚利桑那州厂的一个量产时间上，能够稍微再有一些提前。根据台积电甲亚利桑那州工会发布的联合声明中，双方同意推上员工训练计划，同时嘛保障公安议题公开透明。另外，双方要推上新的代表，成立新的委员会，每一季拢会开会一届，确保落实协议。而且，其中一届会议也阁爱评估未来的人力需求。根据了解，当地工会伫台积电凤凰城的工地，差不多有3000个成员，也就是差不多台积电伫当地建设工人的1/4。为了解决欠工，台积电原来用台票4.7亿，计划扩展联合建设培训中心。台积电呢，可能也透过这个投资啊，想对美国亚利桑那州呢表达一个善意，培训单位合作，而且甚至投资培训单位。就是要协助台积电啊解决缺工的问题。专家认为，台积电针对海外扩厂，未来可能会依照美国厂的模式，在当地投资培训中心，补足人力无够的问题。不过，东西方因为企业文化无同，加加班工时这个问题，恐怕原来变作台积电管理的难题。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立法院长蔡信通过营养跟健康饮食促进法的草案，是咱国头一个营养专法，重点包括定期办理营养调查，搁有设食品营养的资料库。另外，针对营养相关的假信息的冒出法，上济适当罚30万。现代人工作无闲，差不多三顿拢伫外口食，暗过食的食物无一定健康，部分餐点的口味较油较咸，嘛无法度顾虑到营养。为着强化民众饮食营养教育，立法院卫权委员会初审通过咱国头一个营养专法，希望会当提升民众健康饮食的观念。所有餐点你去看，它大概都青菜不太够啊，然后高钠啊，包括像牛肉面啊、烩饭啊、焗饭啊。大概都是这一类。卫福部郭建树表示，营养加健康饮食促进法草案是国民健康饮食的基本法，也是国家的政策纲领。立法的重点包括定期办理营养调查，建立食品营养成分的资料库，拟定营养加饮食建议列出基准，也有辅导加奖励相关专业人员。以营造健康饮食支持环境。另外，针对无实在的营养或是健康消息，像讲伫社群媒体散布假消息，若做查证是事实，安尼相关会罚到30万的罚款。举例像是长期营养不良所造成的电解质不平衡，或者是慢性病患者错误饮食造成的这个疾病控制不良、电解质不平衡等，那这都是有一些如果担心是非正确的一个健康饮食的资讯。郭建树讲，今年度已经编列1.2亿的预算来推广健康饮食，每年要阁扩增到2.3亿。目前全国有43个社区营养中心，预定明年社区营养师会为即马的64个扩编到120个，希望立法院这个会期会当顺利三审通过营养专法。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代替高雄车头的附近哦，因为铁路地下化，甲车头的改建工程变甲真无劳力。市政府推出高雄的标参道计划，要来活化相款哦，也唔过效果嘛无好，嘛引起议员的质疑。
市政府是表示讲哦，会来改善车头附近停车的问题，佮再来推出大型的行销活动，甲人客吸回来。来到建国甲中山路口边啊，就是高雄火车站，路口车真多，附近相款煞无啥物人。随着铁路地下化工程，这种状况已经有大约20栋店家无生意，陆续退租，就算出租降70%，也是无人租。租不出去也卖不出去，因为我们都有上591跟那个啊，都就比较不好租啦。中山路人行道红拓宽大约3公尺。市府今年推动高雄标杆道计划，要改造车站车头环境，进行相关。但经过路甲中山路拢挂着人行道顶下卡袂使停车的标志。以中山客车站路段来讲，单凭机车计无到10个，歹停车，让民众无愿意来。商家都搬走了，没有办法生存啊！除了说你房屋自己的，不然你没有办法生存啊。所以说，我是觉得说政府在这一点应该用一点心力。无人环境对恶化，不少家友民众乱扔垃圾，店家居民初次出面，希望政府看到因的困难。透早交通部长王国材、几个立委甲高市府单位，各火车站市长嘛答应会增加车位，协助相关行销。交通部预计啊，要补助500万，来作为相关商圈的一个推销以及观光的一个促销的活动，考虑这个商圈的需要跟民众的需要，目前我们已经给规划完成了，在周边的一些横向道路，包括河南、河北、八德、大同等等之类的，也大概规划200多个，来提供这些商圈来消费的民众使用。交通部表示，除了火车站会增加600几个车位，卖配合市府在车站附近放出代替用地做停车场，希望在火车站改建完成了，缓解停车的问题。记者陈环武、柯正准高雄报道。这两天哦，高山温度是真低，水气嘛真巴甜。为滴先滴说把国家公园管理处哦，长得落雪了，这些目前已经有10公分高了。说把国家公园的管理处是表示讲，伊收到爬山的民众过巡山员汇报，目前哦雪是落了袂少，所以嘛提醒民众哦，暗时会结冰，所以爬山就一定爱穿冰鞋。嘛，呼吁山友哦，明年1月初2到3月底会来实施落雪季的管理办法，所以民众哦要上山就爱特别注意。咱个来看落雪啊，这几天哦天气嘛是真冷哦，墨西哥嘛落大雪。一天的积雪就超过35公分高。洛西亚的撒哈共和国在初五温度只有-58度，所以民众出门面就是结霜。市中的鱼仔唔免冷冻，家己个结冰哦，亲像是一个天然的冷冻库。洛西亚撒哈共和国在西伯利亚东北边，初五气温有加摄氏-58度，比正是感觉较低。规个城市气候一炎阁一炎的雪甲雾大条咧。街路两边边的积雪是足真高，过路人穿袖啊包甲密密，才讲两句话话尔，嘴手就水结霜。Мне на самом деле по ощущениям не очень холодно, потому что я хорошо подготовился и купил хорошую одежду правильную. Вот. Если бы я не готовился, приехал как обычный турист, там, в чем хожу в Астрахани, допустим, здесь бы я тут же замерз, там, буквально за 10 минут, наверное. 来遮体验极度低温的游客。虽然阮趁手机啊，伫个超低温的环境之下，无法度正常运作，不过要是真欢喜，会当体验-50度的滋味。在这款的气温之下，池仔的鱼贩啊、卖鱼啊，全部拢冻甲电酷酷，未输是天然的冰毒。在当地已经住45年的民众讲，早就已经惯习撒哈寒冷的天气，而且尽量穿少的衫，有影真重要。Конечно холодно, но как еще в школе говорили по-английски.No bad season, то есть нет плохой погоды. Надо такую качественную подходящую одежду, чтобы соответствовала погоде, и все тогда нормально будет. 这几年受到地球暖化的影响，撒哈较少出现-50度的低温，冷冻站嘛真罕见出现冰融起的现象。一个92月天，撒哈阁测到-50度的气温，初四暗熊熊降5度，比首府阁较北边的厄伊米亚空，初五测到-58度。气象预报讲，受到湿度和透风的影响，室外体感的温度甚至有到-63度。公司新闻张雪芬编译。过来看咱国内消息咯，交通部进前宣布讲哦，要暂停顶下卡违规停车顶三个状况的记点制度，也唔过嘛是爱罚钱，和民众是真不满哦。交通部搁再修正政策，和地方政府会当家己来决定。顶下卡哦，只要有过路人会当行的空间，就会使开放停车。
新的办法也已经通知地方政府了。顶下车奥多拜停到弯弯，甚至是停到落去。在即马贵人市政府即个开放特定路段的顶下卡会当停奥多拜，不过骑奥多拜人讲，有当时真正是无所在通停。卖停是较好看，对，啊，不过伊就要无所在，伊就停啊，哪有法度？开放啥？你要拼经济吼，你就要有所在通停，拢会使啦，没有两全其美的啦。尤其是我市场的所在，那是歹停车，一个一挂搭伫咧上会。敢若是行路要过，就袂啥会当过。交通部伫最近宣布减缓顶下卡停车违规记点，不过依然爱罚款。但是考虑到城乡的差距，搁再多修正，事关地方政府家己看所在，看是毋是要开放顶下卡停车，为着要确保行路人的路权，只要留一公尺半的空间，顶下卡就当停车。骑楼要放，得要放汽车，你要像前面那边有放那个白线格子。对不对？比较整齐。我们发函，大家可以弹性处理哈，尤其一些次要的干道了哈。如果这个可以留下行人的空间，然后也需要整顿一段时间哈，那我们是建议这个部分就是让民众可以去停车。交通部在最近也发文给各地方政府，提醒在你整顿停车卡时阵，要考虑民众停车的需求。在各地。为黄线临时停车位配套措施完成了，会阁再进一步讨论相关的记点制度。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教育部推动友善校园，希望使减少霸凌甲歧视。国教民早起伫立法院的公听会，就表示讲，一寡弱势家庭的囡仔，防霸凌的风险哦，嘛是阁真高。詹教授嘛表示讲，虽然辅导的老师有增加。也毋过处理霸凌事件，校园安全的卡手哦，嘛是阁无啥够。到立法院参加反霸凌、反歧视公听会，台湾身心障碍者自立生活联盟理事长林君哲，敢若会当坐伫咧轮椅来讲话。伊希望立法院无障碍设施阁较好，特殊教育学生伫学校会当互人理解。我们发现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很多的老师或者是相关人员对于各障碍类别的障碍者的认识非常的有限。可能像坐在轮椅上的大家都觉得都是一样，但其实坐在轮椅上的障碍者也有分很多不同的需求跟协助。希望老师对无同的障碍有搁较侪认知，而且新障学生可能来自弱势家庭、原住民，也是新住民即挂身份。民间团体讲，若是幼儿用单一的角度来面对，人力资源无整合，即挂学生无法度加入团体，增加被霸凌的风险。呼吁要去加强心理諮商的辅导，对一些不利处境当中心理或实际当中的支持。全国总表示反霸凌、反歧视，无反对来演示来宣导，也毋过敢有思考实际投入的资源有偌济。前几年我们可能有专辅教师也进来了，但未来我们在处理霸凌这些问题的时候，有没有一些专业的校安人力可以协助学校一同来共同执行这个问题？处理霸凌代志需要更加多专业校安的人员，全国总嘛强调需要家长甲老师合作。家长敢有教的资源，让伊嘛会当协助家己的囡仔。记者从新竹台北报道。来看来自日本的香港抗争艺术的团队哦，举办头一届的香港自由艺术奖世界巡回头一站哦，就选在台北市的暨南教会。展览计共有十天哦，咱做伙来看，这香港艺术家应对自由的笑脸。言论自由无罪。来自日本的香港抗争艺术团队办第一届香港自由艺术奖，世界巡回第一站竟在台北济南教会办十天的展览，让在海外的香港创作者透过艺术来表达因对自由的愿望。艺术作为表达个人情感还有反抗的武器，是非常重要的。希望有一天，这些作品不但在海外，但是可以回到香港。中国这个集权的扩张，它对于人权的打压，当然不会只限于香港境内，更不是只针对香港人的。那包括台湾人在内，包括日本人在内，我们都是在同一个阵线上。正说的两过铁丝网啊之间的碰，不过也是引起警示的声音。用立体艺术作品代表香港人目前的处境，或者是用相片、影片、甲图，呈现对香港的思念。然后这种方法就是一种无
在街头。在最近三部流亡加拿大，和港府下令重新追捕的前香港政治成员周庭，在接受 NHK 专访时阵讲，伊正担心中国在全世界部署的秘密警察，对于家己的人身安全，伊感到正不安。昨晚伊故在日本的香港前区议员叶金良讲伊有这种感受。我自己也有经历过，就是在日本办展览的时候，中共就是说用很多的方法，就是要去监视我们，一定会有这个担忧。世界各国的政府都一定要正视这个问题。叶金良也讲到，在最近一个和香港政府判刑的反送中示威者，在电视上被认罪，想要和香港人唔敢发出声音。所以呼吁海内外支持民主自由的人士，应该继续关心，做伙团结，为香港发出声音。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国科会补助清华大学甲业者制作科普的动画，以本土甲洛凯等原住民的文化来消解国际太空站的科学知识哦。在国际上已经得到49项赢电的大奖了。在11日下晡开始哦，会伫公共电视来放送。我想坐在冰都海上面弹拉朵。想要为苏联的亲人弹奏钢琴，在地球会使，但搁上太空却袂使。在太空里没有空气，也没有其他东西当作介质，自然也就没有办法传递声音了。用布隆族的钢琴文化来表达太空中安怎传达声音。当我们要做一个科学传播动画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应该让文化？科学能够做对话，什么地方可以听到钢琴的声音？而太空里面为什么听不到？所以其实，小小的秘诀应该是说，我跟我的团队，我们不断的在问为什么。希望是爱科学系列动画来到第四季，加关注民文化加相关的科学知识，带进太空。除了布隆族的钢琴加声音传播连接，也有电干扰加太空站的干扰仪。太空建造这主题表现，正以为动画搭配原民文化加科学知识，还未正式上市，就已经得到国际49项影电大奖。过去已经做了10年这样的一个计划，有不同的产品出来。那未来呢，我们会持续根据在国际上面很重要的一些科学的发展，结合我们的产业，我们有一个比较长期的，大概2年，每个计划2年的一个影视的一个合作。那就是希望可以用大家都可以了解的语言，然后放在生活里面。加专业加艰难的科学知识，用简单的影音故事说明。目标族群设定在中小学的阶段，希望也能引起儿童少年对科学的兴趣和好奇。记者综合报道。咱再来看桃园中立的中华路附近哦，一礼拜就发生两件的死亡车祸。桃园市警察局统计，11月份计共发生17件死亡的交通事故，其中大型车的占超过30%哦，因会来做检讨。在这个月初一，桃园中立区中华路有一位女子骑脚踏车经过路口尾倒翻，和后边一台拄顶动的大货车撞入去车底，不幸死亡。无到一礼拜，初四在同一个路段附近，又阁发生连接车驾驶车拄顶动，击撞到同向一台普通的单行机车，造成奥多麦载伫后边的乘客不幸死亡。真侪人即马看到大台车，拢真惊。有点心惊胆跳这样子，避免并排，把并排进行那个前并排前进，或者是转弯的时候，会远离一下。是闪远一点啊？会担心吗？你远一点就好了。根据桃园市政府警察局统计。11个总共发生17件民众发生交通事故，24点前后来死亡的案件，其中牵涉到大型车有6件，差不多占35%。主要原因拢是甲大台车开的时阵有死角，也个内轮差有关系。车体较大，四周易产生视线死角，与其并行，容易因气流而遭卷入。另外，转弯时亦会产生内轮差现象。等机慢车骑士发现时，已进入大型车内轮差盲区。交通大队讲，透过速度甲违规扬台管理来防止这种意外。今年到即马就已经举发大型车违规超过20000件。除了呼吁大型车的驾驶，在经过路口时阵速度较慢咧，
车都被震动，一个洗碗的时阵，一定要确实回头去看，再一遍确认。提醒民众，不管是开车、骑摩托车、骑卡达车，一个行路，那看到大台车，慢想话，想好离较远的。记者综合报道。德科管理局选定龙潭科学园区附近一期的农地哦，按算讲要来征收160公顷的土地，加作龙科三期扩建案的用地。也毋过有环保人士是真烦恼，讲哦，有一挂本地伫附近的生态野生动物，因的生存会受到威胁。我见龙科一期的龙科三期扩建案，有定地内有50块米长，征收计划也咧进行，土地面貌已经起变化。部分地主选择将被动囤备种作物，以定数申请了后，就当以农地继续进行交易。好，然后这一口石子现在就是整个填平了，所以已经没有石子了，看不出是石子了。是哪一年被填平的？这个大概2-3个月前填掉的吧。好，那我们就往下走。有一块生活只生存在汤圆的被动，当被动消失，也得的失去生存的机会，像将要绝种的台湾平埔草。好，现在其实桃园就是现存的2800多口皮塘里面，我们调查到大概只剩下10来口，还有这种就是原生的屏风草。像这款的皮塘中，还有珍贵稀有的保育类动物，像赤白油蛇、草花蛇等半水栖蛇类，另外受新的分数甲台湾白熊类动物保育协会等来进行抢救。因为这个物种其实它的状况比较危急嘛，所以我们会想说，就是在开发之前先把它移走，然后在可能之后找适合的栖地，然后就做一些让它回到野外的工作。无论两科三期安怎发展，这片水地的环境一定会改变。研究人员等待甲被动消失的速度造成了，红抢救的蛇暂时安置伫台北市立动物园，抢救计划只是宽期之计，野生动物上好的归宿也是伫野外。来看负责监控东部海域的海军海洋鉴证指挥部的加罗兰雷达站哦，仿发现讲伫野区的四口位啊，有真侪防弹雕的军事用品，佮有真侪酒干啊等本色。外界的质疑讲，这个单位的阿兵哥敢是拢会饮酒的，所以嘛认为讲因的管理哦实在是真邋遢。这是花莲红滨乡基基海湾附近的海岸山脉，山顶有负责监控东部海域的加罗兰雷达站，野区四周围拢遮粪扫，除了就敢那乌白蛋，军用品嘛乌白藏，野区的生活敢会伤冷，引起关心。他们军人下来会在你们这边买东西吗？很少嘞，是有啦，有时停下买些饮料啊，因为没有乱丢啊，有时他们的垃圾一堆也是拿下来呀、虽然附近的民众收听，不过野区外口粪扫内底确实有军事伪装网、加工不发型的伪刊，包括做的水管、压站的铁网啊都无锁，你做可能破坏还是吸毒，效果不堪设想。以海军来说，他们在花莲还设有雄风飞弹的阵地，那雄风飞弹这个阵地的战情资讯就要由这样的雷达站来提供了，所以对于东部海域的海上防卫啊，可以说非常重要。而且现在大陆的这个舰艇啊，在台湾东部海域活动的非常频繁。其实这几年来，海军的这些雷达站已经不是第一件发生这种事情，因为这些雷达站都位处在偏远的地方，因此就造成了上级督导不力。海军海洋监测指挥部是书面回应，针对媒体指控的代志已经派员清理，另外我来检讨相关的责任，并且落实内部管理，也甲园区四周围的巡检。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东县甲屏东县隔界的阿朗伊古道，因为日管一天是限300个人哦，嘛造成蓝灯川哦愈来愈稀微。部落的族人哦，怕是要用因村内差不多1公里长的古道，家己来推动古道的旅游，要靠因家己来发展部落的经济。阿朗伊古道北边蓝灯村的入口，大家拢有游客行入来欣赏美丽的国境之南的天然海岸，还有够真快的高兰礁海堡，加古道海岸小路，尤其是今年伫台东县甲屏东县交界所在，台东县政府设置百万座手本的总体艺术家做上好的欣赏景点。天然的美啊，一起来有不一样的感受。我这个月已经来带朋友来走两次了。
因为阿兰一国都和屏东县政府立馆，特工只限300人进入，台东县警也只争取到80人进入，造成国都台东县警的南电村观光发展受限。也不过今年南电社区发展协会规划美国都旅行，利用伫村内只剩不到一公里的国都推展导览解说，再加上观景台甲村内参观的游艇真受欢迎，台东县政府也打算将这条美国都旅游纳入县内的观光景点。从八月到九月，现在目前它带动的人潮的，大概一个月大概6000到8000人。整体的步道，目前营造都很不错。然后如果说，因为在加入了那个社区他们的导览，然后其实你会更了解那个步道到底是什么形成的，然后跟现在为什么会在那边的原因这样。南丁村过去受到协会上尾土地场的争议，加台26线公路开发、参火箭发射场开发终止，社区发展一再受到阻碍。常住人口剩100人左右，即马社区推展美国道之路，提供无法度行关山古道民众，透过行一小段的古道，同款会当欣赏阿伊朗古道的美丽。记者综合报道。酸痛伤久哦，会影响到身体活动，甚至会发炎哦。中医师利用传统的医学跟现代医学来结合，治疗有袂歹效果，咱做伙来看卖。用设备点出穴位，再个进行消毒，再来利用小尖刀插入穴道，拨开软组织的黏膜啊边边，短短几分钟就会当有效解决颔骨的疼痛。一个这个68岁郑先生，正手常常举袂起来，经过西医诊断时，更加会长细筋膜炎。虽然有福建猫食药啊，不过也是常常会痛痛。这样子举的时候旋转都会痛，吃了很多药，贴了很多那个药布吼，那今年又复发了。歹治疗的软组织损伤，也是动静的筋骨关节疾病，伫中西医整合介入，会当有加强医疗效。中医师是讲，把传统医学的针灸的针，加现代医学的手术刀，结合做小针刀疗法，是融合两个的特色甲原理，会当剥离筋膜、神经、血管中央软组织小黏的病变。原则上就在肌痛点去松解，效果在一般单纯的筋膜病效果就非常非常的好。那针灸是穴位的反射，所以是完全不一样的机转，可是在中国2000年前，《黄帝内经》就有告诉我们要这样做。中医师表示，小针刀对一般一块的肌腱炎、神经痛，或是疗效无好的长期酸痛、慢性疼痛，都有特殊的疗效。为2000年至2021年，小针刀的文献有2000多篇，一届干那针一个，都会当短时间重新改善血液循环，也加筋骨的疼痛。提升咱的生活品质，让病患免受手术治疗的艰苦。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英国前首相 Johnson 出席新冠疫情调查的听证会，伊表示讲，确实无想到讲新冠病毒的威胁遐尼大，马上受到影响的民众会失礼。也毋过伫听证会过程哦，受民众闹场。天也未光，英国前首相强森就到伦敦的听证会场地。连续两天，强森拢爱出席新冠疫情调查听证会。头一天，议程进行差不多6点钟。强森一个开始先感谢医护甲公务员的付出，并且对大众会释的。Me, the entire Whitehall establishment, scientific community included, our advisers included, that we.Underestimated the scale and the pace of the challenge. 新冠疫情夺走英国超过23万人的性命，是欧洲死亡人数上侪国家之一。英国也是欧洲执行封城时间上长、手段上严的国家之一。面对这个，是不是因为上万封城，才会致使疫情失控？强森除了做解说，证书嘛不激动熬定。We have to be realistic about 2020, the whole year, that whole tragic year.We did lock down, but then it bounced back after we'd unlocked. Inevitably, we got some things wrong. I think we were doing our best at the time, given what we knew, given the information I had available to me at the time, I think we did our level best. 听证会进行过程，有伫边仔听的民众抗议闹场，和主席制止。会场外，我有一挂染病死者家属，扎新人的相片来遮，替死者听袂到你的会室的这个飘逸来抗议，佮要求追究责任。It's insulting attitude to the vulnerable, to the poor, to the ill,
to the elderly in this country. The elderly were treated as toxic waste. They should not have been left to die, often on their own in care homes.调查显示，强森甲伊个顾问伫通信软体对话内底充满一寡歹听话，啊，毋过叫强森否认。伊讲消息内底只言辞只是回应咱人对疫情真大不安。公司新闻郑伟仁编译。来看瑞士的科学家哦，最近使用创新镭射的技术，透过 3D 的列印印出一支机械的手骨哦，手骨的运作佮动作拢真有力，等啊真个共款。镜头当一个，这支机械手骨的动作都和真正的人同款自然。瑞士苏黎世联邦理工学院的研究人员，透过创新的镭射扫描技术，结合新型的 3D 列印，会当一摆印无同材质的材料，和机械手骨的结构和动作拢真有路。And we can give it tendons, we can give it ligaments, we can give it a capsule.We can resemble the bones, and all of this happens with one print process. 传统的 3D 的印是伫个电脑控制之下，甲关了一层一层一直塔起哩，再用主外顶甲每一层拢固化。但是这规定干来让处理一寡较紧简单的塑胶料。瑞士这个研究团队是用固化时间较长，较会当春秋嘛较耐用的塑胶料去做甲需要活动的紧这种部位。And what this printing technology enabled us is to haveThe soft parts be really springy, so low, have a low viscosity. So when I touch it, it actually springs back immediately. And this allows us to have a more natural robotic arm compared to the one that we were able to manufacture before. 研究团队搁第三地的印机加装镭射扫描，检查每一层材料敢唔平，再去调整后一层使用的材料量，确保上尾的成品会当真完美到做伙。And then here we have fishing line.Tendons that interface with the actually printed tendons and connect them to these motors down here. And if I pull on one of these fishing line tendons, then I can actually move the finger.相关研究结果和新破的应用已经发表在自然期刊。研究人员讲，后一步会继续探索新的技术和医学用途的结合。公司新闻感恩编译。下晡的天气，咱就看各地详细资料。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天的中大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同一时间，咱再会。